可是这个人费了这么大的劲，为什么要把黄金再沉到海底呢？他是怎么了？他见不得黄金，他跟黄金有仇。哪有这种人呢？他当然想独吞那笔黄金。他费尽了心机，还是逃不过一个贪字。那天晚上沉黄金处，其实离海岸不远。《潮汐志》上记载，这里每过100年，便会发生一次奇异的大潮汐。潮汐发生时，低潮的水位能后退10余里，露出一条大海沟。100年的循环已过，大潮汐的发生就在今日。官师，怀英，怀英，你还活着。黄金，你看，这黄金真的不少啊！这黄金全都被我找到了。来，帮个忙，这案子咱们破了，破案了！帮个忙啊！来呀！江子是你扔到海里的。怎么可能呢？别装了，这本就不是一起黄金走私案，这是一起军械走私案。黄金只是用来交易的。你什么时候开始怀疑我的？从玉素在我手中留下那个字开始，所有的线索都串起来了。就凭一个字，你就断定我是杀人凶手？凭这箱金子还不够吗？王立德在蓬莱帮百济人走私军械，军械的卖家是朝中那些反对皇后的大臣，而你是他们派出来的中间人。很长一段时间以来，你们的走私渠道通畅，你甚至还教了他一些金城情谱的记谱法，便于走私黄金时联络。不过这一次，王立德遇上麻烦了，黑燕的人找到了他，要他帮助齐劫这批黄金。他知道黄金换军械牵涉朝中权贵，他得罪不起。可黑燕的人手段残忍，他同样不敢回绝。他思前想后，决定向你坦白，向你求助。你这是怎么了？云兄，前2日黑燕的人找到我，
说是要接单船上的黄金，并且答应分给立德一份。如若立德不答应的话，恐怕立德必有一死。他想求你借助朝中权贵的势力，将黑燕踢出蓬莱，这样他就可以继续黄金的走私。可你听到之后，却生出了另一个可怕的主意。你和王立德约好了一个海上地点，那个地点是你跟他的秘密。所以航路图一式3份，你一份，王立德一份，黑燕一份。只不过在黑燕的那份航路图上是没有那个地点的。这也就是你打算独吞黄金的地方。王立德按照你们的计划，迷晕了黑燕的船员。王立德途中在小岛停留，是在等待和你约定的时间。可当你上船的时候，他发现你没有带一兵一卒，他便起了疑心。怎么就来了你一个？你带的人呢？他们都在后面的大船上，随后就到。船舱里面我都已经解决完了。黄金呢？这边。怎么放在这里？越是明显，越是不会引人生疑。你的人怎么还没有来？要是被黑燕发现的话，咱们就全完了。王立德坠海是个意外，不过你并不担心。事实上，王立德在海上漂到小岛多活了几日，对你也确实没有产生威胁。你在等待的是大潮汐的来临，你在等退潮的时候来海沟里取回黄金。我没想到的是，你对潮汐居然如此精通。其实这潮汐和星象，我也略知一二。你打算凭一己之力，独吞从百济国走私来的最大一笔黄金。一方面，军械没有丢失，对朝臣你可以有交代；另一方面，你打算作状，黑燕劫走了黄金，而不受百济国人的追讨。做成这么大的一笔买卖，只需要除掉王立德一个人。只可惜，你没料到的是，后来发生的一连串的意外。你没料到船上还藏了一个百济国的偷渡客，这个瘦子还说出了黑燕船员。여기 무슨 이상한 무슨 있습니다. 저는 모두 다 있어요. 黑燕没有拿到黄金，又折了10名船员，本就窝火，结果还暴露了行踪，遭到朝廷通缉。于是，他们便派出了金桑冒充幸存者，他还咬住了蓬莱所有的大人物。其中一个就是姓顾的船主，船就是他的，这是贡献。还有一个姓厉的官家，安然点。然后黑燕又故意给了一份航路图，把我们引诱到了海上。其实那时，我还未联想到你。当众人被困于海上，原先的一些秘密便藏不住了。奇怪呀，这刚一出海，就有人急着破坏了船帆。动沙看！本官思来想去，觉得他是害怕这黄金被找到，退一步讲，也是害怕被本官查到是谁在走私黄金。头一个露出马脚的是一潘，他无法解释为什么那天晚上带着世伯使的船出港。我不知道你是如何控制一潘，让他为你效劳的。我猜啊，无非2点：一是以刑部办案的名义，
二，是他从前不查私贩黄金的船，从中捞得好处，而这成为了你要挟他的把柄。有人想杀意思是和我灭口。黄金船出事的那一晚，意思是陪一个神秘人出了海。那人是谁？他不肯说，说泄露了秘密会掉脑袋。顾船主，是你吗？在船上，这秘密就快瞒不住了。于是，你勒杀了一潘。你把一潘的死伪装成了自杀。顾梦兵未必知道你的秘密，但一潘的死吓坏了他。你怕顾梦兵知道了什么，于是你放暗箭射杀了他。为了掩盖黄金的秘密，你变得如此丧心病狂。狄仁杰，力冲外敌，全体相见。发！我万万没想到，你最后一个想杀的人是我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这箱金子让我的朋友变成了一个恶魔？这箱金子可以让我换回我要的东西，你懂吗？洪亮，多亏你及时派船营救本官，这就说明，如你刚才所说，这批用来走私的黄金，是那侯玉提前算出了潮汐即将退去，才提前沉入了海沟。当心点！哎，这狄仁杰办案有点意思。好，那是本官错怪狄明府了。刘中士，很快就涨潮了，时间不多了。去，速速派人接应。你去吧。好，供出你背后的朝臣，跟我回去自首吧。你住嘴！我侯家3代为大唐效力，我祖父从小就教我天文海事，让我成为不世之才。但皇后掌权，我没有指望了。那些不服皇后的老臣，个个都不是什么好人。他们让我去走私黄金，让我和王立德这样的人为伍。王立德是什么？是个屁！而我要做一番大事业。你以为我真瞧得上这些黄金吗？是皇后免了我的官，那些老臣没有一个人站出来替我说话，他们全做了缩头乌龟。你现在只有投案自首这一条路了。淮阴，我们还有第2条路。这黄金我一块不留，全都送出去。那些死的人都是走私黄金的重犯，被我们除掉了。他们死有余辜，他们罪有应得。这黄金案被你狄仁杰破了，你可以拿着这些黄金去找皇后交差。淮阴，你记不记得我们在京城诗酒唱和，意气风发，指点江山，你记得吗？帮我一次好吗？放了我。
灵符，快走！灵符，要逃了，灵符！侯爷！侯爷！别急！灵符，快走啊！灵符，快走啊！灵符！侯爷！站！我拿到这些黄金，可以换回我要的师徒。到时候，我还是刑部的胡连之妻。慧英，我会成为大唐的栋梁之才。我会成为大唐的栋梁之才。黄金案破了，皇后，今后不会再有私贩的黄金流入京城了。洪生，哎，你慌慌张张的干什么去啊？我跟曹娘子约好了，一起去上香。快去！怎么了？灵府可有心事？没有啊。那为何一路无言？今日天气不错，难得，是吗？过了这座桥，再走不远就是佛寺了。灵府信佛吗？不信。那你呢？我信佛家说的缘。万事皆有因果，一切的苦乐都是外缘。荣辱祸福，皆是前世的孽。现在虽有，缘尽又归无，所以得之不喜，失之不忧。一切随缘。灵府说不信佛，可开口便是佛理。道听途说。
你看，那有棵樱桃树。还真是棵樱桃树，生在这崖壁上，也是不易呀。天地入长夜，生死两茫茫。小时候，家父落难，我和家母被流放到偏远干涸之地，饥渴难耐。幸好遇到了一棵樱桃树，我们才得以存活。说来，我和这樱桃树还是很有缘。冥府，狄明府。那个人，当年一个小女孩，家里惨遭横祸，那个人救了你，所以你才来到蓬莱，是为了他。你想找他，那你其实为何？远方其实一无所有。远方未必一无所有。回应啊，回应！来，坐，来吃点水果。我去备晚饭啊，留下来吃个晚饭，好吧？不用了，我也该告辞了。哎呀，留下来，吃个饭，好好聊聊。说你要留下吃饭，家里可啥都没准备啊！你拉我干嘛？哎呀，瞎说什么？曹长子，洪叔叔问你吃饭有没有什么忌口？你能不能吃盐碎？他们平时不这样，今日也不知是怎么了。他们只是想知道我们怎么了。那我们怎么了？
今日谢谢。没想到你真中了个樱桃树。这样，你什么时候想吃樱桃了，出门就能摘。你知不知道一棵树，等它结果，至少也要3、4年呢？那总是会结果的，对吧？当票在这儿，为什么不还呢？今天你必须得还我镯子！干什么呢？大清早瞎嚷嚷！嚷嚷什么？这是衙门，胆子也太大了吧！来的就是衙门，我要报官。中计治私欺人太甚，求官家给个公道。他不还我们东西，就是他。报官就好好报。行了行了，都别吵了。何事先皇？明府，您来的正好，您给我说个理。半年前，我在他们中计治私典当了一个金镯子，说好的当期半年，当票在这儿，白纸黑字。今天是当期的最后一天，我凑够了钱想拿回我这镯子，哎，他们告诉我，这镯子不见了。启禀明府，当票是真的，上面的笔记确是我们钟掌柜的亲笔，但是当品确实也是找不到了。现在掌柜的不在店里，具体该怎么赔付处理？实在不好意思，还是得等掌柜的回来再说。他什么时候回来？这不太好说，掌柜的私事，我们确实也不太清楚。私事？哼！我听说你们钟掌柜最近装神弄鬼，我看多半是打算带着东西跑吧？是不是打算跑啊？这你尽管放心，我们中计治私已经成立20多年，我们的信誉还是有口皆碑的。呸！今天要么还我镯子，要么你就赔钱。都跟你说了，赔钱。既然掌柜的不在，那这当期自然是作废，往后顺延。待到他们掌柜的回来了，若还是还不上你的当品，又或者他迟迟不归，你们那个时候再来对簿公堂，我自会秉公办理。既然明府都这么说了，那我还能说什么呀？3天找不回镯子，咱们公堂上见。公堂上见。多谢。行了行了，看什么呢？散了。哎，这一大早上的烂事儿是一件接着一件。你们俩从哪儿回来的？城东一间酒肆，说有人闹事儿，掌柜的来报官，我们俩去看了看。事儿大吗？也没啥大事儿，就是喝醉了，撕了个方，砸了几把椅子。那个店家也是个不识相的，打翻了椅子，他非要让我们俩赔，说什么我们当差的办事不力。我幸好是个当差的，不然我打死他。明府，又有人报案，是命案。哎呀，可怜的孩子，在昨天晚上找到他以后，吓得连句话都说不出来了，折腾了一宿才开口说话。找到他的时候，是在城北的桥楼。是，就在沼泽地那一片。昨天我们在桥楼的沼泽地附近捉迷藏，过了很久，我从芦苇后面出来，我找不着他们，他们也找不着我，我就一直走，我想找到出去的路。走着，走到了沼泽附近，然后我就看到好像有人躺着，我看见了一个僵尸。
混地府！人府，这有一滩血迹。哎，这儿也有，一定是在这儿遇刺，然后就开始爬。往哪儿爬？啊？桥楼。你们私下转转。人，我是蓬莱县令狄仁杰。娘子，我并无恶意，我只是过来例行询问。昨日晚间，你在何处？你在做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来这里？你走开！娘子。周围都看了，没发现尸体。你们是何人？我是蓬莱县令狄仁杰。我们奉命在此巡逻，这一带时常有百计的细作，还有走私犯的出没。你们在此地可曾发现一具尸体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放肆！我是蓬莱县令，这里发生的所有案件都归我管。被我们抬走了。抬去了哪里？军营。你们在哪儿发现的尸体？就在这儿。
为什么不先报官？为什么要把尸体挪走？是李校尉让我们抬回去的。他有什么权利这么做？明府，这个您就得问李校尉了。带我去见他。明府，刚刚在桥楼内有何发现？他为什么要去桥楼呢？谁啊？死者、凶手，还有他。军营重地，闲杂人等严禁入内。这位是蓬莱县令狄明府。需登记入部。黎明府还亲自来管这种事儿，职责所在。奉劝你，一个人别来这种凶险之地。我的人被你的人拦在了门外。军营这地方确实不欢迎太多外人。那桥楼上的女人呢？据我所知，军营管辖之地，百姓是禁止入内的。她叫婴儿，你见过她了？婴儿就是个疯子。他没惹过什么麻烦，所以我让他留在那儿。我想知道，你为何擅自挪走尸体？我更想知道的是，军营为何插手此事？桥楼附近均属军营管辖。我是蓬莱县令，蓬莱境内大小案件，皆属我职责所在。若是牵涉命案，你应及时向我报告。等我处理好尸体，自然会托人给你捎气儿。你把尸体处理了？这样的天气，留一具尸体在这儿，我可不想我的兵都因为瘟疫而丧命。这会儿估计已经烧完了。尸体在哪儿？带我去看。止步！让他去。黎明府，小心点儿，别烧着自己。什么破规矩？凭什么不让咱们跟明府进去？这你就不懂了。这军营里边啊，最多的就是规矩。我当兵那时候可没少受这规矩的苦。所以有时候啊，你要是不懂吧，就别吭气儿。你要做啥？闲来无事，正好练练手。你就不好奇吗？这破箱子还上过锁，里面装的啥？这帮娃娃兵憋得够呛啊！怪不得要上锁。你以前也藏过？我是那种人吗？行了，扶他们回去。
你轻点儿，慢点，慢点。慢点。过瘾。没事吧，兄弟们？没事，没事。太值了，昨晚太过瘾了。挨的这顿打，值不值？值。黎明府，既然你如此执着于这具尸体，那你就拿走好了。不过我可得提醒你，最近瘟疫横行，这尸体又出现的不明不白，小心着了道。这具尸体究竟是何时发现的？今天早上。既然你有心要烧了它，那又为何要等到现在呢？昨日，李南通在沼泽地里发现的这具尸体，巡夜的士兵为何没有发现？还记得你刚进军营看到的那几个受刑的士兵吗？昨晚本该他们巡逻，可这帮小子当了逃兵，不知去了哪里鬼混，还弄丢了随身的军刀，一早上才偷偷溜回来，被我撞见。当然，昨天晚上的错误，我会让他们永远都记住的。哦，对了，这是在尸体上找到的。黎明府，我所掌握的就这些，这下可以向你交差了吗？中计治四。要我说啊，这军营怪得很。还有那帮八营的小兵，满脑子淫邪之念。昨天晚上肯定是寻花问柳去了，逃了巡逻，被抓了现行。寻花问柳，我跟乔太亲眼看见的，他们的箱子里藏着春宫图，被抽完鞭子还嬉皮笑脸的，说什么昨天晚上太值了。那是因为你没在军营待过，一帮14、15岁的精壮小伙，想女人不太正常。哎，明府，你手里这张中计治四的当票，这个中计治四怎么这么耳熟啊？半年前我在他们中计治司典当了一个金镯子，当票在这儿，白纸黑字。我想起来了，今天早上咱们在县衙门口碰见那帮人，就是中计治四的。呀，那就简单了嘛，去治司问问不就行了？让他们帮着查查这死者是谁。这不是一张当票啊，这是一张当票的票根，票根通常都保管在治四掌柜的身上。所以，他是中计治四的掌柜。哦，今天早上那帮人说他们的掌柜不见了。
明福，发什么呆呢？还在想刚才的戏？感慨，造化弄人呐。是很可惜。不过我在想，羽氏早知自己有诅咒，摘下面具，就永世不能落地。那他为什么不早一点告诉爱人？永世太害怕失去这段爱情，他害怕一旦对爱人表白，就会失去这段爱情，这才是他失去告白的勇气。明福起身，转身。情之为物，最重要的不就是勇气吗？拍手。如果他早一点把事实真相告诉爱人，那么结果也会不一样吧？至少不会受永世盘旋之苦。蓬莱靠海，本就潮湿，这雨一下就是一季。一件合身的蓑衣是必备之物。领口小了些，我再修一修。曹娘子，蓑衣很好，我很喜欢。喜欢就好。就送到这儿吧。待我把琐事处理完了，再来找你。你看，他似乎长大了。等它开花结果，还得有几年。说快也快。这刺了2刀，凶手是2个人，还是同一个人刺了2刀？从刀上的形状、深度来看，2次拿刀的握法、力度迥然不同，不像是同一个人干的。致命的一刀在背后，应该是被人从身后偷袭的。尸体为什么会被烧成这样？我到的时候，那个校尉正差人在焚烧他，尸体是我抢回来的。哦，还有，我看那个军营里缺衣少食的，派人查一查军营的采买公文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遗漏。书吏这2天去州府递交文书了，等他一回来，我立刻让他核验。明福，李掌柜来了。是他。秦节哀。怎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请带我去治刺一趟。是。听说这钟掌柜呀，最近被小鬼缠上了，成天神神叨叨啊，就真的死了，是不是锁了魂？各位，老板，那天我亲眼所见，千真万确啊，它变成一只鸟，就这么飞走了。鸟？你亲眼所见？明福，告诉我，你都看见了什么？是，明福，那天晚上雨下得很大，周围的店铺都打烊了。我坐在茶馆门口，等掌柜回来再收摊。这时候，钟掌柜走出了智寺，穿了一身正常的衣服，朝北边方向去了。忽然刮了一阵风，把
茶铺外面的伞都刮倒。等我再看向他时，他的着装像是变了一身，变成鸟人。对，鸟人，变成鸟人，就在这雨中，哎，就这么飞走了。民府，我看到的就是这些。你要是不信啊，上前问一圈就知道了。冥府，谢了。啊，冥府请。这是在钟掌柜身上发现的。哦。哼，又是这种死当。冥府，请看，这上面人、财、物均无记载。这就是钟坊说的当，赔本生意。钟掌柜这么没有生意头脑，中计至私，能够做到如此规模。不，钟掌柜非常有生意头脑，而且他很有干劲儿。20年前，我们这家中计制肆刚刚开张的时候，他就说过，一定要把它做成全蓬莱最大的制肆。可惜了，差了那么一点点。他后来变了。这半年来，钟掌柜常常魂不守舍，白天待在店里的时间也短了，对生意上的事情疏于照顾了，甚至不知所踪。每天入夜的时候，他就出去了，第二天白天又出现了。啊，家主，哎呦，您可回来了。您回去休息吧。尤其是前天晚上，他入夜出去之后，竟然一夜未归。那个时候我就有不祥的预感。他这样消失，可有规律可言？带我去他的房间看看吧。冥府请。这就是我们家主的房间，啊，这个稍微有点乱，事发仓促，没有官府的允许，我实在是不敢让底下的小厮去打扫。我们钟掌柜这个人吧，比较孤僻啊。冥府，我给您开窗透透气。林掌柜，我自己看。啊，冥府请随意，请随意。这些都是钟掌柜画的。是我见过的，是他画的。啊，冥府随意。钟掌柜就是半年前在城里看了百戏团的皮影，回来之后啊，就茶饭不思，整天画这些东西。这画我可以带回衙门里吗？当然可以，冥府请随意。最后一事。哦，冥府请说。钟掌柜可曾对你提起过婴儿？不曾。散会。冥府慢走。把这些大的家伙事儿都搬到北边屋里去，归置好了啊。是。抓紧时间清点啊。我回来了。冥府，你回来了。这个红叔列出来的清单，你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漏了。啊，其余的一些家当已经做了准备，送去典当了。这么着急啊？调令说即刻要赴任，那不得早做准备啊？行啊，说你安排吧。哎，怀英啊，你是不是
还没跟曹娘子说咱们要走的事儿。啊，你这是要拖到什么时候？我知道了，你是怕你跟他说了咱们要走，他不跟他去是吧？不要说的，不要说的。哎，兵伯回来了。哎呀，红叔，你说咱真要走吧，我这心里咋还有点舍不得。有什么好舍不得的？蓬莱这地方我算是待够了，啊，尤其是这鬼天气啊，冬天除了下雨就是下雨，我连太阳长什么样我都快忘了。等咱到了大漠南方，不是风吹就是日晒，有你受的。那也比黏黏糊糊的强，一天天的我晾个衣服都晾不干。既然这蓝方已经成定局了，我们现在还在蓬莱，就把眼前的事情做好啊，别总是心浮气躁的。我尤其说的是你，快把这清点好了。尤其说的是你，干你的活吧。